是的，我生病了。嗨，观众老爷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一鸣。众所周知，我是一个吃播，吃才是我的老本行啊。当然，最近我很少拍吃的了。身为五毒教主，怎么能忘记我的老本行呢？所以今天我们来吃蜘蛛。好大啊！你们肯定会问，蜘蛛可以吃吗？蜘蛛这么恶心，这么恐怖，真的会有人吃蜘蛛吗？事实上是真的有人吃蜘蛛的。越南有一道美食，就叫做油炸蜘蛛，也包括有很多明星，他们也吃过蜘蛛，又比如说贝爷、柳岩。所以我非常的好奇，油炸蜘蛛到底是什么味道呢？会不会好吃呢？又或者有一天有一些小伙伴有可能会去越南玩，对吧？到时候你们就会看到当地的油炸蜘蛛，但你看到之后肯定也会好奇啊，油炸蜘蛛这个东西到底好不好吃呢？所以我就秉着为大家试毒的心态来做这个挑战。简单的处理一下。越南的油炸蜘蛛，他们那边的做法很简单，他们只需要用到大蒜，用大蒜油炸一下，然后撒上一点盐巴就可以吃了。我们做吧。炸过之后，它变成了这种颜色。我买的这个是所罗门巨型捕鸟蛛，一只就要90块，算上运费，就是说差不多100块。我怎么感觉它比龙虾还贵？我们先试一下它味道吧。真的蛮好吃的。我不想吃了。好了，其实说真的，它并没有我想象中那么难吃，但它毕竟是蜘蛛啊。我心里面还是有一点反抗。这样子说吧，我的脑子呢要吃它，但我的身体不老实，在反抗，可能这就是恐惧吧。克服恐惧最好的办法就是先适应恐惧，所以先再来一个腿。我不能在这搞，速战速决。我做到了，我又一次战胜了自己的恐惧。其实我真的不建议大家去尝试这个蜘蛛，它并没有网上说的那么好吃，甚至还有点难吃，又贵。如果说比较喜欢重口味、不怕这种虫子的人，他们吃起来可能就是另外一种境界。就比如说吃蝙蝠，那个我也接受不了，真的。之前有小伙伴想让我试一下挑战生吃眼镜蛇，但是眼镜蛇的价格一斤就要100块，很贵哎。本期视频点赞到1万，我就给你们买一条这么大的眼镜蛇回来。没有那么大的眼镜蛇，买超大的眼镜蛇回来，好不好？就1万，因为真的太贵了。还有之前那个费用金洗澡那个视频，点赞4到8万了，所以呢，我要穿你张相机哦。其实我也不知道你们能点到，你们这些老大很强。穿你张那个视频呢，到时候可能会晚点出，所以说大家千万不要急，好不好？你们知道了，我是很守信用的。那么好吧，各位老大们，本期视频呢现在也结束了。如果你喜欢我视频，不要忘记给我点赞、收藏、评论、关注。我是一鸣，我非常需要大家的支持。我们下期再见。